候那时候有因为那时候我有教戏剧系的课程，然后我就想说，我就看到在网络上有一个课程是暴力线条之类的，对，然后我又很不知什么，就我就说这个 context 下就去了，然后就是果然很暴力，我那时候就是从淤青的回来，然后但就认识他，然后觉得非常特别这样子，然后我就想说应该他是做默剧表演，但是又不是我们常常，我不知道他对默剧的理解或想象什么，就是好像只是一个模拟什么东西，但他的默剧又不是这种默剧，所以当而是很侧重身体的线条跟身体跟在当下的每一刻物体跟人的空间的接触，那其实是跟我自己做的性别的研究是蛮相关，我就非常喜欢，然后就一直觉得很希望有机会可以就是跟尚德继续对谈，跟有机会合作下去。那这合作就从2012年到现在，那我们不时间是偶尔就是常常在剧场上相见，然后我们就常就是他都很好，就是在跟我聊天，然后有他的表演，像我们会看小段段落，然后上面会看，就是他有叫躯壳的表演。那时候我也有去，其实真的是很震撼的一个表演。我记得我在当下就是有点整个在等，然后就是有点冒汗，然后之后跟他就是把我的经验跟他讲得非常非常久，然后我开启了。后来我对尚德的表演当中，就是关于身体还有性别的探索跟思考，就越来越深，就开始发现原来他为什么做这些东西。那可能一开始呢，我们家就请他自己来讲好了，但是就是，那我就觉得那整个过程对我来说，跟尚德作为朋友，跟工作上的互相的对谈，是永远都是有更多的可能性，但同时也是更是往我们人可能我们应该在看表演之外，觉得，要娱乐，然后觉得开心就好，另一方面又不太一样，就是说可以更直接的面对到自己，就是。因为这个表演者很诚实的把他的身体跟他的经验放，然后是我们社会很常想要掩盖的经验放在我们，然后我觉得尚德又谈的是一个我比较少正视或愿意谈的是男性的经验，然后在舞台上跟，因为他的表演很多是跟表演跟观众很近，像那个躯壳就是他会其实会躺在观众身上，然后我记得当时就是我还蛮犹豫，因为他躺着我们要接，然后他说我要接嘛，但是我不接他滚下去。就是在那一刻，其实我们会发现，在他的表演，我们不但实际上是诚实接触到这个表演者，他给我们的一些，但是同时也是就是我们也会发现，作为面对表演之后，我们每一个观众是在做选择的，我们有没有在拒绝哪些我们要的形象跟不要的形象，就是特别是谈到性别的议题，那。这样，所以我后来我自己在开新课的时候，尚德又来了，你班上给我们指导，然后那时候就是非常感动，因为我们程度就是2个小时，但是尚德就是又不是很忙，就是从台北赶来，然后他之后还要赶回，我记得是那时候是关渡，然后他就是，但是他那样硬挤，最后还是给我们2个半小时，因为他就很舍不得我们的同学。好，然后就是他就觉得不行，我们一定要把这个练好。然后我们每个同学就是很努力的在地上滚啊、爬呀、啊、这样子。好，那我们当然就是非常感动。那这个接下来的这几年，我又看到尚德就是他的默剧的表演。从我认识他的时候，我后来在社院其实也找他，他就完全没有说不吭一句，他就马上承诺说好，他来帮我们陪伴我们做默剧，在一个社院场合做2次默剧表演。那我们包括他练习呀、啊，然后。那时候其实还蛮震撼的，然后所以我也粉墨登场一阵这样子，然后有我们班上的同学有看过照片这样子，就是 exclusive 就整个班同学看的，然后所以然后但我想是其实像尚德在做很多事情的时候，他其实不会考虑，比如这个表演是不是要放在哪一个戏剧院里要收什么多少门票，但是对其实表演者是重要，但是我想说他其实是一个，这也呈现了一个表演者他对于艺术不是只是。我一个表演者的内在创作的异构的表现，而其实反过来，只会说它就是艺术应该被放在什么地方，它有多高尚。那艺术很棒，但是它更，我觉得尚德呈现的是一个艺术永远在这个社会当中对话跟参与，尤其是身体的介入。那后来就是在那时候我认识他从那个时候，他的舞剧表演还只有就是在画脸谱的形式上，可是其实已经相当震撼，因为我们当年有一年像现在快发生的那个宫斗，我们有去秋斗，我们有去，然后尚德带我们一群人就是画脸谱，像
就是上凯道，我不知道就一大堆鹿，然后我们就在那边游行，然后那一年其实蛮震撼，因为很多鹿人就突然觉得他们要参与这样子，所以我觉得那个艺术当三年当下让我觉得他参与对社会对话的力量是大的。然后后来，但是我后来就是因为他也很忙，我也很忙，我们就是在脸书上互相对话跟碰面的时候，我发现他的墨剧已经开始发展到世界各地去了，就默默的，他的墨剧就叫默默，然后他们就突然有了服装，然后常常在出现在澳门、印尼，你现在是去印度还是尼泊尔？然后其实说要找他非常难，他才刚刚从这些地方回来，然后昨天又去了，这个礼拜又在台南，所以那我们当然就是很一方面很好奇，尚德为什么会从事这样子非常我们一般想象不是在剧场里的，他曾经从在街头上哦，然后他今年做一个更特别的，就是在稻田里跟农夫学习种田，他先要去插秧收稻，然后就是他想要把这个经验，然后也转化成就是表演。那我另外非常非常感动的一件事情，是我们在这么多年的对话当中，其实他常常会告诉我他又去哪里做什么表演。那这些表演的地方很多特别，有些是台南监狱，然后他就告诉我，然后有一次是去广西，然后所以他跟很多广西的育幼，有点像育幼，他们的育幼园家园这样子，然后带小朋友。那上次在做这些在地的表演的时候，他不会像是就是来次而已，而是跟当地的那个社区会进行一个长期的共存关系跟对话。那常常其实一待他就会尝试着在没有任何补助的情况下，就是他就是带着就是待了可能两个月，然后可能但是今年离开，他明年又会回去，后年会回去，所以他好像他的，我忽然有点觉得还就是尚德变像棵大树，像我刚刚看到他时，我说每次看到他都有长出更多枝叶来，然后今年就不是说到这个，我们就要讲一件事情，我们两个就是肢体上的形象有巨大的差异，他就是他又高大，然后我就是很干瘦这样，但其实我觉得从上他的那个肢体表演课，我第一个印象是哇，这个人好不可思议，就是他的身体其实非常灵活，然后非常非常的，但是他很容易受伤，然后非常灵活矫健，然后不是我其实是一个很僵硬，然后很沉重的肢体，然后我也比较好像不会碰到任何，就是如果有铁钉我一定会避开的那种，就是铁钉看到我他会自动滚开，可是他是铁钉会吸到他身上，所以就是他是脆弱的，然后我其实是看起来是反而是比较可能像吸油皮的状态，所以就是对比较厚，所以不是可以从外表，但是你是高大的柔软的树这样子，就是而且可能会有很多种就散落到是各地区的，对，所以然后我觉得那尚德之前有带过高中老师，所以我就是觉得也许我们今天在大学就是谈教育谈性别，不是谈表演谈艺术，其实也许一个像尚德这样的人，就是把自己自身的经验转化成就是实际上用身体去跟再度跟这块也许他有伤痛的土地人们对话，那个接触其实也许是一个不一样的故事，跟可能可以带给我们在谈不论是别人伤痛的时候，也许是更多的可能性这样子，跟艺术可以做什么。那我们就谢谢尚德集团。很好的总结，很好的总结吗？你现在开始跟我们讲。OK， 那个，我先讲一下大概默剧好了，这样子。就是其实默剧啊，一般来讲我们会分成两种，一种就是我们看到画白脸的，或者你们知道那个马歇马索，对。画白脸的是我近期这几年做的，就通称为叫小丑默剧，它比较喜感，比较 comic。那我自己学的其实不叫小丑默剧，我学的那一派默剧系统叫做肢体默剧，叫 physical mime。那两个的差别在于什么呢？第一个 physical mime 就肢体默剧，我们是不要有表情的，就是。肢体默剧的一个大师叫做 Etienne de Cou， Etienne de Cou 他曾经讲过一句话，他说
最理想的默剧表演是在舞台上全裸，然后你的脸要用一个黑纱罩住，就是不要让观众看到你的表情，所以它是去表情化的。然后为什么要全裸呢？当然就是要展现你的肢体的力度跟线条。那当然因为社会规范的关系，所以我们不可能就是全裸，所以就会而且你的裤衩就会穿一个小小的短裤这样子。那我学的其实就是这一套系统，所以有很长的一段时间我的表演是面无表情的，然后真的是透过身体来传达。那这两个系统的差别呢，我可以示范一下，就是如果你们看马歇马索的表演，他是要揣摩现实生活，所以他会尽量的100%的去揣摩一个日常生活的动作。然后因为他有化妆，所以他有表情，所以他的表情必须要凸显出来。那他就会有一个角色的介入，比如说他让这个角色是，比如说是一个胖的，那走路怎么走，他的身体的形态是怎么样，他就会去设计他。所以呢，如果要拿水杯喝水这件事情，由小丑默剧做起来跟肢体默剧做起来就会完全是两回事。就马歇马索的那个小丑默剧，他可能会是。他会是这样的方式 ，OK。但是呢，肢体默剧要探讨的不是一个形式，它不是要去模拟。AK 的故事上他也讲过，他说如果你要在舞台上模拟一个日常生活动作，你要100%的去模拟它。比如说你要模拟一个拿水杯喝水的，如果你真的要这么具细明的去，好像要杯子。长什么样子，然后要怎么喝，你倒不如就真的在舞台上拿一杯真的水喝了就算了这样子。所以肢体默剧它除了在揣摩日常之外，它还有一个美学的空间，然后那个美学对肢体默剧来讲就是身体的力道跟线条。所以肢体默剧喝水会是这样喝的。他会是这样子喝的，所以他考虑的是杯子是圆形的，我的手是直线过去的，所以当我手直线过去的时候，碰到杯缘的时候，我的手会有一个这样子的过程。可是呢，小丑默剧他不会考虑到这个这么细节的东西，他会直接就是这样子拿。然后小丑默剧的是虚的，就是。它只是这个样子形式，可它实际上没有力量在里面。但肢体默剧是这个手过去，它是有力量的，然后变成这个时候它也是有力量的。以前我们在学校练习的时候，常常会练这个动作，然后老师就会过来打你的手，就是如果你的手被老师打弯了，就表示你没有给力气。所以肢体默剧的力量要全身，然后要。放到这些所有的最细节的地方。那除了这个之外呢，还有就是喝水本来只有手跟头部跟嘴巴的动作而已，可是对肢体默剧来讲呢，不能只是如此，它必须要整个身体的介入。所以我不会只是这样子喝，我会去考虑当我要去拿水杯的时候，我的身体还可以做什么样的变化，所以它会是这样子这样子这样子。所以他已经超出了那个日常生活的模拟这件事情，那就多了那一个所谓的美学的空间。以前那个我们在学校学的时候，就会觉得很枯燥乏味，因为我们以前的每个礼拜是五天的课，然后每天是5个小时的课这样子，就从早上8点到下午1点。然后一直都在重复在做同样的练习，就我在巴黎待了6年，然后这个肢体默剧学校待了5年，然后那5年之内我们一直在做同样的事情。所以一刚开始我记得那个我永远记得我第一堂默剧课是什么情况，就是当时啊默剧它不是在我原先设定的想要做的事情里面，
就是我当时是在巴黎第三大学的戏剧系，然后你知道戏剧系就是跟我以前念外文系很像，就一直在读各式的经典这样子，然后觉得非常的乏味。直到有一天，那个我的学生听到，你学生听到，是不是很乏味？就没有了。然后就是有一天呢，我放学回家的时候，在路上就突然间看到一个小小的海报，然后在海报上面写着墨剧工作坊招生，然后后面有个小小的刮胡写第一天免费这样子。冲着这个后面的小刮胡就跑去了这样子。结果一去呢就非常的尴尬，因为当天啊第一天上课啊，大概有20几个同学，我是一走到教室里面去，我发现我是里面吨位最重的，然后一问之下我是年纪最大的，虽然那时候我才25岁而已，就其他有大概16、17个都是那种巴黎舞蹈学院的学生，他们另外再来上课这样。所以你知道吗，就是我们做练习的时候我就是一个这样砰砰砰，他们都是那个哈哈，都是那种亲盈的状态。然后为什么我永远记得第一天上课呢，就是我们做第一个练习的时候就彻彻底底把我难倒了。我们第一个练习呢是要在好把我身上，我们第一个练习是要在地板上，然后教室很是长方形的，我们要从这一头然后后滚翻，在地上后滚翻翻到另外一头去这样。然后我当时想说反正是在地上后滚翻应该不会太困难这样子，所以呢老师就说5个人一组这样子，然后就开始，然后老师说谁发劲就开始，然后后来一翻过去的时候，哎，不对，怎么又回来了？耶，怎么样都翻不过去，然后再尝试第三次，就脚一直在天的空中蹬蹬蹬，怎么都翻不过去，然后就斜眼看到旁边4个要应该要 suppose 跟你一起同时出发的人，已经不在你的身边了。斜眼一瞄，就他人家早就以飞快的速度就咻都翻到后面，都起来在聊天了，你知道，觉得非常尴尬。然后那时候你知道，就想不行，不能丢人现眼，那样就硬在天空那两只脚蹬。后来蹬到，因为我看我的老师，他也就这样远远的看着我，他没有表示任何的意见。然后同学们其实都在旁边看，我就觉得好像在看笑话一样。就后来想说不行，再努力一下，然后用力一蹬，哎，还是没过去。可是突然间我的那个 T 恤的下摆就整个翻了起来，然后你知道一翻起来之后，我的整个肚子就咻，就垂到了我的面前。我就看着那颗垂在我面前的那颗肚子，然后很奇怪，突然间脑海中就闪过一句话，就说：哇，好美哦。我从来都没有发现过自己的身体竟然有一个这么优美的线条在那边，这样子就很奇怪，那个对我来讲是一个很魔幻的时刻。可是这样赞叹的那个时间大概只有2-3秒，因为我脚还在空中还是翻不过去。终于我的墨剧老师过来把我拉起来，可他把我拉起来之后我就觉得非常的尴尬，想说不行，我撑完这5个小时的课，好险第一天免费，上完第一天老师明天就不来了，这样子。最后5个小时结束的时候，拿着背包急速的往外走。然后墨剧老师他在门口拦住我，他可能看到我那几个小时非常的失望跟沮丧这样子。后来他那种法文跟我讲了一句话，他说 ：“Mais Sandek, c'est que tu as un corps très très spécial。”他说：“上德，你知不知道你拥有一个非常特别的身材？”那我心里想说屁啊，不是说我胖吗？有什么特别的身材这样子？我就不理他，然后我就回家了这样。可是那一天晚上回家的时候呢，我在洗澡，然后看着镜子里面的自己的那颗肚子的时候，我突然间说：“哎，不对，该不会我墨剧老师讲的那个特别的身材、独特的身材，就是我当时在做第一个练习看到自己身体的美感吧？”然后就抱着这样子的一个质疑跟好奇呢，第二天就去了那个墨剧学校，然后就这样开启了我后面9-5年的时间，就是我等于一边念巴黎三大，然后一边念那个墨剧学校的课这样子。那
其实当时啊，也没有觉得默剧会，其实我没有办法想象默剧之后它跟会跟着我这么久。当时很纯粹的只是想说，好像用身体表达跟表演，比我用语言来表演更来的自在。就是因为你看，像我们这种吨位比较重的，就从小到大会蒙受很多难听的绰号。就是小学的时候，人家就叫我瑶猪，然后中学就叫我肥猫，然后死肥猫，然后当然这个只是身体上的，还不包含比如说娘娘腔、死娘炮这种更难听的字眼这样。那我记得我大学的时候，我大学念外文系嘛，然后老师就叫同学讲自己的英文名字，然后说 My name is Albert。 老师看着我说 Albert，他说你不适合这个名字，听说你以前叫肥猫，不如你的英文名字叫 Fat Cat。 我说为什么他可以叫 Elizabeth， 他可以叫 Mary， 他可以叫 John， 为什么我不能叫 Albert， 我要叫 Fat Cat？ 然后老师就说，就跟同学讲说，你不觉得这个名字更适合他吗？然后那群盲目的同学就对啊对啊对啊。就是很多时候你会注意到自己的身材都是因为外面的人，然后你会注意到自己的性向也是因为外面的人给你的很多的 judgment。 那我觉得默剧课的第一个练习，它真的是让我第一次真正看到自己的身体，真的二十几年来第一次看到自己的身体，竟然在二十几年来被大家骂成这样子，然后非常很多难听的字眼的这种某种程度的摧毁之中，然后看到了一丝丝的美感，所以我就对这件事情就开始变得有一种着迷，然后也真的想去看用身体表演这件事情跟美感会不会持续的画上等号这样子。我记得我在最后要离开巴黎的时候，我在巴黎办了一个告别巴黎演出会，然后就请了就是我在很多的亲朋好友，然后自己租了一个小小的剧场。那个晚上的演出呢，有很多段，就是我找了默剧学校同学跟我一起搭配，两两演出这样。然后我有一个段落是一个人的 solo 的作品，当时演的呢就是一个小 baby 从出生到长大，然后到社会化的过程，非常的简单。我本来的设定是穿着一个小内裤上场这样，可是要临上场之前呢，突然间想说不对，就是哪有小 baby 出生就穿着裤子的。然后就决定出场的时候，就在那个后台，我就把裤子脱了。我的同学非常紧张，说：“你上台是个 buffet， 你在干嘛、啊？”上的转过头来，嘘。然后裤子脱了就全裸上场这样。然后我这样到台上去的时候，第一个 pose 就是这样子。然后我等着音乐下来，等着灯光打下来的时候，就是当灯光打下来的时候。那个几乎就是我第二次看到自己的身体，觉得哇，好美哦！但那个美感跟第一次看到的已经不一样了。你看到的是自己那五年，的默剧，然后坚持下来。当那些舞蹈圈的学生，他们耐不了，就是经不起那种寂寞，然后就觉得课程太枯燥乏味了，都慢慢的转走，最后只剩下五个人的时候，你看到自己坚持下来的那种美感，这样子，然后。那天晚上就是观众也很感动，反正因为都是亲朋好友了，所以呢，就是他们就一一拥抱我，然后跟我讲说不要走啊，谢谢你给了我们一个这么感动的夜晚这样子。我就带着这份感动呢，还有当天晚上的那个录影呢，隔天飞回台湾，我就想要跟家人分享这件事情。但有一个前情提要是，我的家人呢，一直到我在法国第五年，他们才知道我念的是戏剧。就是因为我们家有四个兄弟姐妹，我排行老幺，我离我上面的大哥跟两个姐姐年龄差了13岁、11岁跟9岁。然后因为我有一个非常杰出的哥哥，这样子，他之前是北科大的校长。现在是教育部次长这样子，所以我从小活在他的阴影之下。然后我的父母亲呢，只听我哥哥的话。然后我呢，跟我哥哥呢，是两个非常不对盘的人。这样，我小时候
在念书的时候，我哥已经在美国了，然后他常常打电话回来遥控我，包括我选填志愿什么，他就跟我讲说你要选什么比较有出路的什么什么，然后都会在电话这头骂他说干你屁事这样子。所以我当时要念戏剧系的时候呢，我不敢让家人知道，然后我就撒了一个谎，我就说那我想去那个法国学气管。然后这个就唯一几乎就是最好的出路了，对当时来讲。我哥说气管好，他说我一般人学那个商业气管都到美国去，你到法国去学气管可以杀出一条血路出来这样子。然后我哥说了这句话之后呢，我爸妈就哦，好好好好。所以呢，我就抱着这个谎言呢，就是非常开心的去申请我的戏剧系这样子。但我还是有一点良知的，就是我每一年暑假回台湾的时候，我就想要把我的那个谎言跟真实稍微把它中间挤一点点。所以当我妈问我说你那个气管系念的怎么样的时候，我就说哦，我们现在分组了，我现在是那个气管系里面的剧场管理组这样子。就想说这样子可能可以取得一个平衡。对，然后我是一直到第五年的时候，我才回台湾的时候，我才敢坦白一切，说对不起，我这五年念的就是戏剧系，然后后来同时念了那个默剧学校这样子。所以家人其实是不支持的，然后他们对我撒了这几年的谎，非常的就是不开心啊。所以我当时带着那个最后的演出的 video 回台湾的时候，我有点想要拿这个东西来说服我的家人，说你看你们的儿子、你们的弟弟有能力做出一个这样的表演，然后观众他们都很喜欢的。就我记得那天呢，我们全家人都在，哥哥、姐姐、姐夫、大嫂、爸爸妈妈全都在的。我说来放。然后播第一段的时候呢，是我跟我那个木剧学校同学的两个人的 duo， 然后就。他们家也没有人是看表演的习惯，所以他们就看不太懂，然后就完全没有任何的反应。后来放第二段的时候也没反应，我说不行，赶快直接快转到最高潮，就是第四段我全裸的那一段。结果一放之后呢，你知道才知道什么东西叫做比安静还要安静。我又不敢回头看，因为很害怕一回头看到他们失望的表情，然后就一直忍着这样子，然后就想说，赶快给我一点 feedback。后来终于呢，我听到我大姐开口说话了，然后因为我大姐是跟我最要好的，我想说她应该会挺我，跟我讲说，杨德，我真的以你为荣这样子。可是我太乐观了，因为我听到我大姐开口的那句话是她跟我二姐讲说，如那个家乐福最近有在打折，有一个乳液抗过敏的很好用，赶快去买3罐299。然后我一个人在电视机前面说关的，我在跟你分享一个这么感动的夜晚，在跟我讲家乐福3罐299的抗过敏乳液。当时因为很年轻，就是你没有办法去想到说这件事情对我一个保守的家庭来讲是真的是一个很夸张的事情，他们没有办法想象到的事情。也没有办法接受，所以那时候只有愤怒，然后就把那个 camera 一拔，就往楼上跑，然后一到楼上就眼泪就掉下来，想说为什么最支持你的家人会是这样的反应？然后那我的家人的反应有可能也是台湾观众的缩影啊。就果真我开始在做，2007年开始在做表演的时候，就真的感受得到。真的不容易，然后尤其做小剧场的，我也是从2007年做第一出戏就开始赔钱，开始跟银行变得很要好这样子，就是，然后也是那个时候开始跟家人的关系就越来越疏远。我跟我家人的关系其实一直从小到大就不是这么的亲密，有很大的原因其实归咎嘛，我不知道，有很大的原因是出于。就是我想跟大家讲的这出戏《孩子》。孩子这出戏是我2010年做的，然后这出戏讲的是我小学毕业生活中的那个暑假发生的事情。那个暑假，我们家住在树林，
然后从小是被保护的很好，就是基本上没有离开树林那个小镇的。所以呢，当要念国中的时候，爸妈帮我选了一个在新庄，其实就在树林的隔壁一个天主教的学校的时候，我记得那个暑期辅导第一天，然后自己要坐公车从树林坐到新庄，其实就是30分钟的车程，然后没想到就睡过站，就我醒来的时候车子已经过了，可能是台北桥还是哪里，反正他已经到了台北，然后简直就是对我来讲就是一个外国的状况，就完全不知道这是哪里，然后怎么会到这边来，然后也很慌张。那个年代也没有手机，也没有什么东西，我就傻傻的就让车子带我到中站去，然后一下车的时候就很慌张，我口袋里面有10块钱，唯一的10块钱，我就打了公共电话回家。我们家以前开杂货店的，我爸是外省人，然后妈妈是台湾人。那当时呢，就是早餐的时间是他们最忙碌的时候。我打电话回家，我妈电话接起来，我说妈怎么办呢？我那个坐过站，我现在不知道人在哪里。我妈在电话那头说：“啊，今晚我应该被戏了，应该去取订餐了。”说现在很忙，叫我自己去找警察这样。然后他就把我电话挂了，啊，你知道那10块钱就咻就没了，我所有的盘缠就没了。然后就是你又在一个台北市，然后不知道在哪里，而且警察就是你说要找还不是这么容易的事情，我就开始在台北街头就乱绕，然后其实那时候已经很紧张，就一直在哭这样子，然后就不小心就走到了。现在的228纪念公园，当时的新公园，然后走到那边的时候，刚好下了一场大雷雨，我就赶快躲到公园里面去，看到有几个凉亭这样子，然后躲到凉亭里面去，就当然全身就淋湿了。一走到凉亭的时候，就发现，就凉亭里面的人有点怪怪的，当时的怪也说不上来什么怪，就觉得很多都是北北。然后北北的穿着打扮就不是我们一般人的穿着打扮，就他们有一种，比如说他们会穿西装，然后会绑一个丝巾这样子。就是我会当时，因为我爸爸是军人退伍的嘛，所以我们家常常会有一些我爸爸的同僚会出现，所以我小时候家里本来就会围绕着很多的那种叔叔北北这样。但这凉亭里面的叔叔北北又跟他们不太一样。然后其中一个北北就问我说：“哎呀，你怎么会在这边呢？”然后我就跟他讲了这样，然后他看我开始在打喷嚏，他就拿卫生纸帮我擦头发，然后跟我讲说：“哎呀，你这样子那个不去上学，被你爸爸妈妈知道，他们可能会打你哦。”他当时他可能是开玩笑讲的，可是这句话对我来讲就是一个威胁，你知道吗？我觉得好恐怖哦。然后我从小就真的也很害怕我爸爸妈妈，所以当他讲这句话的时候，我就心里的恐惧就更高了，这样子更多。然后最后他就跟我讲说：“你要不要等一下跟我回家去？然后你换套干净的衣服，洗个热水澡，然后我送你回学校这样子。”那时候只会觉得说：“哇，这北北很好，然后他帮我解决问题这样子。”所以当雨停了之后，我就傻傻的就跟着他走了那样子。就后来到他家的时候呢，可能就是在中永和那一带，然后一个住宅就一走进去，有3间隔间，全部都是那种木板隔间，他就在1楼。然后我就洗了热水澡，洗出来之后，他给我穿他的衣服，然后端了一碗热汤给我喝。就喝完之后没多久，头就很痛，然后我再有意识的时候，就是我醒过来的时候，我是被痛醒的，就是那个痛好难形容，就是你觉得你的下体跟你是，它很痛，痛到它已经跟你下半身是分离的，就是很奇怪的一种感觉，然后又醒来觉得很痛，然后就又晕过去。后来第二次在醒来的时候，已经晚上9点10点，就一起来眼睛一睁开，想说怎么还在这个地方，然后还是一样，下体就好还是很痛很痛，然后
很奇怪，当时的感觉只觉得是自己做了一件很肮脏污秽的事情，我倒没有想到是老人做了什么事情，我只是觉得好像是自己做了一件很肮脏污秽的事情，所以很想要赶快逃离这个地方这样子。所以他给了我100块钱，然后我叫给我坐电车，让我坐电车回家，我还不敢直接坐回家，我还坐到我错过的那个学校，我们学校的那个公车站，还会不知道为什么要回到那边去。好像是从哪里错过，你就必须要从那里接回来。然后同时间你也害怕直接回去面对家人，因为我不知道怎么样跟我的家人说今天这段发生的事情。后来是一直在那个公车站牌，我又一直待到快凌晨12点，然后我才敢打电话，然后请就是我爸爸来载我。当然一回家之后就全家人鸡飞狗跳，就本来第一天要出现在学校里面的却没有，然后爸妈去报警，可是因为没有满消失，失踪没有满48小时还是什么，就警方不受理了。然后当我爸妈问我说发生什么事情的时候，我故事我只敢讲后半段，我只敢讲说有个北北很好心的看我好像有在打喷嚏，所以他让我就在他家待了一个下午这样子。那前半段没有讲出来的事情呢，它就变成我人生当中几乎就是第一个很重大的秘密，然后被我一直压在心里面。我后来才发现这个秘密是压不住的，因为它会从各种管道各种方式在你的生命当中在你的身体里面涌现出来。我常常开玩笑说我小时候的照片啊，小时候的我是一个长得非常可爱的，就是你完全想象不到长大会变成一个这样子的人的一个小男孩。然后我常开玩笑说就是因为那件事情，我觉得我一定身体里面怀着那个老人，然后我在过着他的生活，所以慢慢的就把自己活成一个老人的状态这样子。中学6年非常的辛苦也非常痛苦，是因为我每次要上学跟放学坐公车的时候，那个就是炼狱。就是我上车，比如说上学的时候一上车，如果有位置坐还好，没有位置坐的话，就是只要有人站在我的旁边，尤其是后面，我会全身就不自主的一直发抖，就抖到那种受不了的时候，随便哪一站停我就夺门而出。所以当时啊，学校老师就跟我们家人反映说姚尚德那个迟到的状况非常严重，爸妈说不可能，他都很早出去这样。然后我爸妈回头问我的时候，我就撒了更多的谎去掩盖这个事情。然后我发现撒谎这件事情也是从那个时候开始锻炼出来的技能，就是你为了要掩盖这个黑暗这件事情，对我来讲是一个污点，然后是一个耻辱，你反而讲了更多的谎言去掩盖它。然后那个谎言让我跟所有的人，跟我的爸爸妈妈，跟我的哥哥姐姐，甚至所有的朋友，就拉出了一个很远的距离这样。大学的时候我觉得人很奇怪，就是那个记忆压到创伤的记忆压到最底的时候，你竟然会忘了它曾经发生过。所以我在台湾念大学那4年，其实已经很少很少再想起12岁的那个暑假发生在我身上的事情。这件事情再次的想起，是我在法国念书的时候，就有一天晚上我睡觉做梦，做了一场噩梦，醒来的时候满身大汗，我想说天哪，好恐怖的梦，怎么会梦到这种梦？结果仔细一想，不对，那个梦是我当天在那个老人家里面发生的所有的经过，他巨细靡遗的在我的梦里面整个 represent 整个重现出来。巨细靡遗到什么程度？到我眼睛看就是天花板长得什么样子，然后灯是什么颜色的，左边的电视机的新闻的播放新闻的声音，然后木板床非常的坚硬，然后那个棉被跟枕头 发出来阵阵的霉味，然后包括那个老人的头在我的胯下，还有那个老人的身后有另外一个老人。
我竟然在这个梦里面，我才发现 ，God， 居然有第二个老人，这个是我，就几乎是 omit 掉的这个片段，他在那个梦里面全部重新拼凑回来。所以你知道，我那天晚上醒过来的时候，我是一直在发抖，一直抖。我想说，怎么可能这种事情会发生在一个小孩子的身上呢？就怎么可能的？然后也是因为这个梦，让我开始就跟自己讲说，不对，就是我必须要 do something， 就是你不能够再让这件事情去左右你的人生这样。所以我在巴黎的最后两年，其实花了非常多的时间跟钱去看精神科医生、心理医生。我觉得他们在那个当下都给出了他们的功用，就是给了实际的功用。但是就在那个当下，我觉得我自己我还是走不过来，而且就是这件事情让我对于朋友、对于亲情，甚至对于追求爱这件事情是无能的。就是我发现我在所有的人的面前，我是永远都是一个非常自卑，然后我才发现这个自卑是以前年轻的时候是身体的肥胖，现在还要 plus 这个过去的这个创伤的污点，然后所有的就是这些亲情、友情、爱情，我觉得我都无能为力，我也没有办法去追求。我觉得我就是没，就真的没有办法。可是呢，很奇怪，我也从来不会想要自残或自杀，就非常奇怪。我觉得我庆幸的是，我自己还对自己保有某种程度的好奇，就是我好像隐隐约约想要看到这么一个残败的身体，他在50岁的时候会是怎么样？60岁的时候怎么样？70岁的时候是怎么样？如果有幸活到跟我爸爸一样94岁的时候，他会是怎么样？就是我觉得我支撑我活下来的那个动力，好像就是这么一点点微弱的对自己的好奇。那2007年我回来，2006年我回台湾，然后回来那两年也是接触了非常多的什么 New Age 啊，然后接触的就想要弄各式各样的方法来，好像你想要把这个创伤、这个重在你身体里面的这个肮脏东西一举把它拔除掉。当时的想法是这样子，所以我2010年做了这出戏叫《孩子》。这出戏呢，就是如实的讲那件12岁发生的故事，然后我也同时去审思说，到底默剧跟这件事情有没有关联？对，我们可以先看一小段，他可能音质跟画质有点不是这么好。Thank you.
感觉到非常的着急。我开始问自己，我说关于生存的重点。讲自己的事情，然后不太轻易去跟人家交谈，所以我其实某种程度到现在还是一样，就是我不太知道怎么样跟不认识的人谈话的，所以通常一个聚会我都是躲在很旁边的这样子。然后第二个是，我觉得默剧就是因为不讲话，所以他把所有的表演的动能就放在身体上面。然后，他让我有一种感觉，就是小时候失去的身体的某个部分，在默剧表演的时候，我可以感觉到一个完整的自己，就是他有一个心理上面这样子的一个补偿心态。所以不晓得是不是因为这两个原因，他让我一直到现在对默剧就是还是情有独钟，就是也曾经接触过其他的戏剧的表演形式，可是最终都还是会回到默剧上面的。然后第二段我想让你们看的是，他们没有那么巧吗？心理医师坐在我的对面，他跟我说，是吧？班长后来当兵没去了，很专业。他说，向德，我用能量支持你跟对面，咻，咻，咻。哦，我的团长呢，就是第一年。之前我有另外一个团，然后我的团长他后来变成一个灵媒，所以他一直用灵媒的角度在帮我挖掘我的童年受创那件事情，然后他跟我讲说他在帮我处理什么什么，但后来就是觉得是，他说尚德，孤独是你灵魂为这一世所选择的课题，必须要好好的去面对他们，千万不要逃避。年轻的心理医师坐在我的对面，他跟我说：“这个阴影啊，阴影跟黑暗都是一种力量啊，你不要急着去逃避它，你要试着去进入它，去体验它。你是一个演员是吧？这个恐怕拥抱黑暗，它
可以成为一种对你们说的创作能量。指控的对象都没有，我根本不知道他住在哪里，我不知道他的地址，不知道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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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完全都不知道这样子。所以，就是我好像也是从那个时候开始养成了所有，就是包括前一阵子的所有的相关的这种性侵的新闻，我都不敢深究，就是我都不敢要，就是更了解他这样子，对。然后，做完这出戏，我觉得他给我一个
我首先要讲的是，我的家人他们都不知道我，我应该这样讲，我不知道，我不确定他们知不知道我做这出戏，我没有跟我的家人讲，然后我的现象只有我的姐姐知道，我没有让我爸妈知道，是因为他们年纪都非常的大的，然后，这出戏他们没有人来看，当然我没有邀请他们来看，但我一直到我父亲过世之后，我从我父亲的一本那个笔记本里面，然后发现就是他的，就我翻开第一页是我第一出戏的简报，然后第二页是我第二出戏的简报，然后这个是我第四出戏的简报，就是我爸爸有把它剪下来放在那个里面的，所以我也不知道我的父母亲到，至少我的爸爸他怎么样看待这件事情，就是他是不是很自责，就是让自己的孩子有了这样的遭遇，然后我妈妈呢，就是我妈妈，她会不会比我爸爸更自责？就是那一通电话里面，她跟我讲说：“你可能跟谁订餐了？”对，就是很多事情就无解这样子。那这出戏做我记得一开始在写剧本的时候，虽然是默剧，但是我有很多话想讲，所以我放了很多的语言在里面。我第一个版本的剧本写出来，全部都在骂那个老人，就是这个死变态，这么什么鸡奸者。我有一段独白，全部在骂那个老人，他骂得非常的爽快。可是同时间骂完之后，我整个是脆弱的，是虚弱的。就是我记得我第一次排练的时候，然后所有的设计群、制作团队都在，然后我讲出那段独白之后，后面的戏我都演不了。我说对不起，我觉得好残忍，就是没想到一个这样对待我的人，然后当我想要用语言去反，也不能说反驳，去教训他的时候，我竟然没有办法从中得到任何的慰藉。所以后来我就一直改，一直改，一直改，然后这个才改成最后的这个版本。那这出戏在牯岭街小剧场演了五场。有一天晚上，有一个观众，他是一个，我记得是台大的学生，然后一个大一的男生，然后看完戏之后，我在外面，他就过来问我说：“哎，尚哲，我可不可以报名一下？”这样，我说：“当然可以啊。”就给彼此一个拥抱。在拥抱的时候，他在我耳朵旁边讲了一句话，他说：“谢谢你，你也讲出了我的故事。”说谢谢你，你也讲出了我的故事。然后他讲完之后，我看着他，我们两个人就是泪眼相对的。我那时候很震惊，是因为在他出现之前，我一直以为，虽然报章杂志有出现这些新闻，但是我一直觉得自己是整个全世界唯一的受害者，然后一直活在一种很自溺的情绪里面，就觉得一个，就你自己也把自己活成了一种受害者的姿态，你觉得受害者不应该没有权利去追求什么什么的，我就真的就跟自己被自己说服了，我没有权利去追求爱情，没有权利去，就是这样子。然后直到这个人出现，我才发现说，哇，原来这个世界上真的有一个人，他活生生的在我的面前，然后他的遭遇跟我，他有跟我类似的遭遇或者相同的遭遇。我形容那天晚上，我形容他好像是在此之前，我一直在一个海里面，然后你一直闭着气，然后在那个海水里面，就你已经没有气了，你还是不愿意抬头起来。你明明知道你抬头起来就可以有新鲜的氧气可以呼吸，但是你不愿意，因为抬头起来需要勇气，因为那是另外一个天空，另外一个世界，你没有勇气去接触或接受另外一个世界。所以那个大一的男生，他好像把我头拉了起来，然后看到，哦，原来呼吸新鲜空气就只是这么容易，只是一个抬起
投篮的动作，然后他也让我想要更想要去看看这个世界上的人，就是到底这个世界上是这个世界是由什么样的人组成的，然后是不是也真的会遇到像我像他同样的人这样子。很好玩的是，当我心里面有这个想法的时候，一个机会就来了，然后这个机会它也改变了我跟人群看待人群的方式。2011年云门舞集有一个流浪者计划，然后我看到这个计划的时候，其实是它截止的前一天。那当时呢，其实我是刚做完孩子，然后已经不知道还有什么戏可以做的，我觉得当时就真的觉得这出戏交代完毕了，然后好像我学默剧然后学表演好像就只为了这出戏好像可以结束了这样子，然后你又不知道要做什么工作，要做什么事情啊，经济当然有很大的困难。然后当我看到那个云门的这个流浪者计划的时候，我心里想到说，哦，有一笔钱这样子很好，然后我就囫囵吞枣的写了一个计划。当时呢，我写什么？我当时真的随便乱写，写的说我要去那个，苏州跟上海学昆曲，也不知道为什么，只是因为我前一天刚跟一个南管的老师碰面，他无意间跟我提到昆曲，然后我就想，好吧，那我就在网络上找了一些那个资讯，然后就把它凑在一块，结果没想到。第一阶段竟然就过了，书面审查线就过了。是到第二阶段要面试的时候，那一天一走进去，就三个大头坐在那边，中间就是林怀民老师，左边蒋勋老师，然后右边，当时我不知道他是谁，后来人家跟我讲说他是很有名的摄影大师张兆堂老师，对。然后我一走进去，人都还没有坐下，我们中间只隔了一个像会议桌的宽度，我都还没坐下，林老师就丢了一个问题，他说：“到上海苏州学昆曲，你以为昆曲这么好学的？你三个月要学昆曲，连皮毛你都学不到，就咻一把箭射过来。”然后我一坐下，战战兢兢的坐下之后呢，他第二把箭就射过来，他说。昆曲的唱腔跟身段是一起的，你怎么考虑这件事情？然后我说该死，没有资料没有收集完整，就硬掰。我就说那个，因为我是学默剧的，所以呢，基本上昆曲的声音唱腔这件事情我完全不考虑这样子，我就这样讲。然后你自己讲得很虚，然后果真一讲完之后，你就看到林怀民老师的脸色就是一变这样子，他就说唱腔跟身段是一起的，你怎么可以让他们骨肉分离？然后我就啊，该死！这个时候呢，蒋勋老师开口说话，你知道美学大师讲话都比较 romantic， 说呀，是默剧演员呐、啊。啊，我想起我以前在巴黎庞毕度中心外面，常常看到有默剧演员拿着一个小小的方块站在上面表演，我觉得他们表演起来肢体好优美啊！想说哇，果然是识货的这样。结果没想到呢，他一讲完这个，他觉得他默剧演员身体很优美，这句话才一刚讲完，林怀民老师就回了一句话，他说：“我觉得丑死了。”我心里想说，怎么会讲出这种话来？我就很不敢相信自己耳朵听到的。然后怎么办呢？当时我就看着林老师，然后我其实心里面已经毫无章法，就不知道该怎么办了。我就看着他，所以接下来我做的所有事情都不是经过头脑的，无意识的。我就缓缓的站起来，然后就他们就这么近。我就跟老师说：“老师，您觉得默剧演员的肢体很丑，是因为您还没看过我的。”然后我就在他面前做了一个身段，然后我的最后是一只手啪用力往我们中间那个桌子一拍，然后头都不敢看他们。拍完之后，缓缓的坐下，
在抬起来的时候，我就看到林老师一张美丽的笑容。后来人家跟我说啊，他说其实云门流浪者他们不是要选什么有才能的，因为我觉得现在有才能的人到处都是，他要选的，因为他就是一个人的旅行，他要看你这个人有没有这样的资质，你有没有这样的勇气，也许这样的智慧，在面对一个人的旅行的时候的各会发生的各种状况这样子。那墨剧出走的这个 idea 其实是蒋勋老师提出来的，蒋勋老师就说，哎呀，我觉得啊，你也不要去学什么昆曲。你呢，想想看，你就做你的墨剧，你看你画着那个白脸，哎呀，如果出现在杭州西湖畔，清风垂柳，那个画面多美啊。就非常一致嘛，他讲出来的话。然后所以我的那个整个那个计划就整个大转弯，就变成墨剧出走这样子。然后所以他也开启了我，真的开启了我，让他等下一页。不用关，没关系。出走之前呢，我也有另外两个作品，然后这个作品呢，我就先讲一下好了，就是这个作品是在嘉义民雄的表演艺术中心啊，当时他们邀请我的时候，他们是希望团队能够运用那个表演中心的场地，就户外的场地，然后做表演。当时我一选呢，我就选择要在厕所里面做演出这样子。然后这个厕所里面演出呢，我讲的是叶永志的故事，就是你知道叶永志，然后为什么冲一下？我讲嘛，叶永志是在屏东，然后就是有一个，对，有一个男孩这样子，他是国中嘛，然后就是他常常被同学揶揄说他缺乏阳刚气质，这是我们现在讲的话，那就是刚刚尚德讲的会被骂，就是。被同学男同学嘲笑，就是娘娘腔爹，然后他去上厕所的时候都会被同学检查身体，你到底是不是男生啊？你到底怎么样？然后他就去穿扒他衣服，所以他就害怕，所以他就变成都一定要在大家下课前五分钟或十分钟赶去上厕所。那有一天，所以那老师也就习惯他这个样子。那有一天就是后来下课了，结束了，就是今天有志没回来，然后后来。好像是当天到下课，他们才在厕所发现他倒在地上，地上都是血，然后他就没有再醒过来过。然后那这个事情到今天，那当时是用意外结案，那当然叶爸叶妈妈都不真的相信，然后血很快就被擦掉，然后就是救护车就把他带走，然后没有办法进行更多的调查，刑事调查。那其实我们上次请的那个陈俊志导演，他也有做叶永志的纪录片，叫《玫瑰少年》这样子。然后，那他后来这个案子当然就是促成也推动了性侵防治的法条的修正，因为我们本来他是刑法里面只有两条，强暴、强奸，然后而且是要男性对女性，然后。性器对性器，可是让叶永志案子的话就促成，就是他不分性别，然后也有多条修法这样子。那但是然后也成为就是很多性别的教案，可惜还是很多人不知道这个案子这样子。那当时就是那尚德在过去他曾经在高中教过两年书，那在高中的时候他也曾经带着高中同学就是去的戏剧社同学去演。十分钟的就是叶永志的案子这样子，然后当然有吓坏学校，没有吓坏学校，然后这是他第2013我其实叶永志的事情就真的几乎就是
我国中时期经历过的，当然没有像他这么严重，但是国中的时候我们是男生班嘛，你知道以前那个男生不是都喜欢玩阿鲁巴吗？然后我是永远被赦免的那一个人，就是他们不会，从来不会把我抓起来玩阿鲁巴，你感觉是一件值得开心的事情，对不对？可是他们不把我抓起来阿鲁巴，原因是因为他们说他没有鸡鸡，他是女生，就是这样说我。然后说我就不知道该开心还是该难过，就是我那时候甚至有一个想法说好想被阿鲁巴，就某种程度来证明自己，你知道吗？然后有一次厕所以前那个天主教学校的厕所啊，以前那个门还是到，就是门是到地板的，可是有一年我念国二的时候，突然间男生的厕所的门被削掉上半部跟下半部，然后只剩下大概就是下面是镂空到这样子，就很奇怪，不知道为什么要做这样的处理。然后当然你还是不会看到那个，但就是你的那个私密空间整个被压缩到一种很奇怪的状态这样子。然后有一次我在上厕所的时候，突然间就一只手就伸进来，然后他抓住我的脚，然后把我往外拖。他往外拖是因为门是锁住的，所以我其实手是撞到门这样子。我不知道那是谁，但我知道应该就是同学的恶作剧。然后因为我接下来听到的是说，哎，然后等你跑错厕所啦，女生厕所在旁边，我要把你抓过去这样子。就是我当我出来的时候，就当然人都已经不在了。然后那一堂上课的时候，我就觉得很非常，就印象很深刻，很诡异，就是你觉得一直在看到底是谁，一直在猜到底是谁，班上是谁。然后也因为这样子，你就开始没有办法再去信任班上任何一个人，就是你觉得任何一个人都有可能是那一只手的主人啊。所以以前经历过这样的事情，就当我后来在知道叶永志的事情的时候，我就哇，那个东西马上就可以有一个连结。那我后来在嘉义做这出戏，当然我弄了一个比较 romantic 的包装，就是我在想象叶永志，他因为他很喜欢做手工，然后我在想说他会不会也向往自己有一天成为一个新娘，然后为自己缝制自己的新娘礼服。然后他如果是一个新娘的话，是会是怎么样的，就像我一样。我跟你讲，我从小到大我真的没有什么大的志向，就是什么默剧那个都不是在我的priority 里面。我的志向永远从小到大，第一个是当小龙女，就是我小时候看那个《神雕侠侣》，我觉得小龙女好棒，因为小龙女她也被侵害过嘛。然后可是呢，她的身体非常的轻盈这样子，然后遇到那个一生唯一的男人，然后就跟着他这样子，就觉得哇，这简直就是我的理想型这样子。然后我的第二个生平的愿望，第二个就是当家庭主妇这样子，就是什么都不想做，只想做这两件事情。可是生命就很奇怪，我越想做的事情，他们越会把我推向相反的方向。那这个呢，就是我在想让他有一个 romantic 的包装。我也不想要，因为他在嘉义民雄，然后我有点怕吓到民雄的观众这样子，所以我这件事情没有讲得非常的明显。可是呢，光这样的装扮呢，就已经吓到非常多的人。我实际在表演的时候啊，那个男生的那个便，那个叫什么？对，小便桶，他会因为他是自动感应的，所以我在动的时候，他就会一直被感应到，然后水就一直喷出来。可他喷出来都是消毒水，然后因为他水管不通，所以他的水最后是淹的整块地。然后我就满出来，然后流到地上，然后地上的那个水管又塞住，所以他就是开始有点堆积这样子。所以我后半段有一整段是在地上的表演，就全部在那个消毒水、尿水的混合液体当中演出这样子。然后有一刹那是我停在一个点，好像大概就像这样的一个姿态，然后我有一个是大概三四十秒钟不动的时间，你知道那个
地板的冰凉感跟那个尿液跟，哦，我就觉得，啊，这在，我就想叶永志他最后的那个，他感受到的是什么东西呀，啊？就那三四十秒对我来讲，好像真的是一个连结，然后他也让我更想要，我后来遇到很多的人，我都很想要跟他们讲这件事情，不只是这个本来还有叶永志的事情。然后我想要做这出戏还有另外一个原因是，刚才他提到我在刚回来台湾的时候，有两年在一个高中当代课老师，然后即便已经当了老师了，我还是一样会被歧视。就是有一天我在上课的时候，上到一半，外面有一个学生走过去，他竟然朝着里面喊说：“哎，死娘炮！”然后我发现我不知道该怎么回应他，就是我不知道我该怎么回应他，当下我傻了，就是不知道该怎么回应他。然后我在想说，这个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教育，会让这个学生，他几乎就是已经不管你会不会，他就是公然在对一个师长，然后讲这件事情，然后我在想说，他都敢对师长讲这样的事情，那他对一般平常他的同学又会是什么样子？所以我后来有在学校做了一个下课十分钟的时候做了这个东西，然后做得更血腥、更写实一点，我让整个男生的厕所就洒满了红药水、红墨水。所以你知道后来学校多么的很吓，他说这怎么回事这样子。然后我发现那个当时那学校他们也很禁忌，在很避讳的在谈这件事情。对，然后可是我的个性是我喜欢去撕那个伤疤，我喜欢去抓你，越是想要避开的东西，我越会想要让你逼近他这样子。然后更不用说民雄的观众，我那场演出被投诉了非常多这样子，可是他们投诉的点都不是因为我没有把叶永志的事情很公开的在这里面讲，他们讲的说男生怎么可以在穿裙子，然后在男厕，然后因为我很多这个抚摸乳房的动作这样子，然后就被投诉了，然后。可是我觉得是好的，就是因为当那个主办单位来跟我讲的时候，我都觉得，哦，好，那至少他们有看懂我在摸乳房，至少就是他如果看完之后完全无感，就是哦这样子，那我觉得反而是这个表演对他们来讲就没有什么太大的意义。嗯。他们被我戳到，但是我想他们被我戳到的点跟我原来预期要戳他们点是不太是一样的。对，这个就是他看过的那个演出。该不该接住他的身体？这个我有一个影片啊。
Thank you.
处理完自己童年的那个创伤之后，我变得很极端，就是从一个畏缩的，突然间我极度的想要去接触人。那我所谓的接触人是真的接触人，所以做出了这个废墟这个作品叫《躯壳》。我打断他一下，我在重新跟你看这个影片的时候，我有点好奇，为什么跟名字是朋友？我觉得你把我带回当年看那个废墟的过程，就是其实是蛮作为一个观众，当年是很焦虑，而且我觉得因为就算是大学或研究所博士，在学一些很深奥法国的戏剧理论，像是残酷剧场。那老师会去描写说，或者说像我们在国家戏剧院或者是国外的表演厅里面，其实演员全裸或做很暴力的动作的都有。可是我现在重新看一次的影片的时候，我就想到尚德的表演完全拿掉了舞台跟观众中间所谓不是只是第四道墙，是这个安全距离。然后即使现在只是看影片，我都觉得我还能够想象当年在看他那个表演的时候，那个小小空间里面，我可以闻得到他身上的味道，就是汗水，而且其实你也在里面。对，我演了十场，然后每一场都要尿。对，然后当时一直很困扰，然后我想说这是真的很假的，这是真的很假的。然后我发现这对于一个就是常常被学院训练的大脑，在当时其实是蛮震撼又很困扰，我会觉得我以前是白学，就是在这一刻，在这一刻他的表演完全打破了我。其实这个作品呢是一开始是因为当时台北市他是议员还是立委应小薇啊议员吧，是对，他当时呢他就说那个他觉得台北市的街就是街上有很多的游民，然后他觉得妨碍市容，所以呢他就找了消防水车去用水枪去驱赶那些游民这样子。然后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出发的，其实我看到这个新闻的时候，我先想到的，因为就是身体思考，想到的还是身体这方面。我想说这些所谓的游民，他们可以被称为家的概念，是家的东西已经被缩限到只剩下一个这样子的一个雨衣或者几个那个纸板，然后或者是一床已经烂掉的棉被，就是所有的房，对我们对 home 的这或者 house 的想法，全部都只在他们身上只剩下这些东西，然后这些东西就是包裹着紧身包裹他们的这个身体。当你要弄水车去驱赶他们，把这些东西全部淋湿，然后去驱赶。他们这些仅存的 home 的这个概念就荡然无存了，然后那是一个什么样残酷的方式，什么样这么不人道的方式在对待这些人这样子，所以我的出发点是做这个，然后我也想要去看看，在这个社会上我们很多的假性的礼貌，很多的假性的礼仪，是多么的荒唐，然后。所以我是去挑战观众、挑逗观众、挑衅观众。我想要看，其实，在整个过程当中，我很希望看到观众，当我接近他的时候，他不喜欢，他把我推开。我非常想看到这个，但是几乎我演十场，只有发生在一个人身上，就一个观众曾经对我做过这样的事情的。然后，当时也在想说。你们买了票进来，就是一张200块的票进来，然后当然买票好像就是某种程度的老大，然后你是不是买了票进来，你就期许自己在一个安逸的环境里面，不受打扰，不受干扰，但当这样的干扰跟打扰出现的时候，你怎么去应对？你是不是还是一样漠然的，或者怕尴尬，或者出于某种礼仪，然后你在那边，即便你自己心里告诉自己说我很不舒服，你有没有一个自觉或者那个自主的那个能力，告诉弄身体或者弄语言告诉我说这个东西是我不喜欢，你别碰我，就几乎是都没有的。然后所有人几乎都是就这样安然看到最后这样子。我最后的那边有一段我没有剪进去，是我抱着那个观众，然后会走到一个，它其实是一个地下室，然后但地下室的上面的那个天花板已经全部打掉了，所以它有一层。半层楼的高度，
然后我走到那个边缘，我拉着那个观众，就是他前一秒还在跟我拥抱嘛，然后甚至有一些拥抱我的观众还跟我讲说，一切都过去了这样子。就在这么很温馨的状况的时候，当我走到这个边缘的时候，我做事要往后倒的时候，他们所有的人拥抱我的人全部都退却了，就是他们怕我把他们拉下去，所以我的下一秒是抓起他们的手，然后把他们的手抓过来，然后抓着我的，好像希望他们不要放开我，然后实际上我只是把他们的手拿来抓住我的雨衣，然后我一放，我人就从就是半层楼高的那跌下，但是下面是安全，因为下面都是土这样子。就是我想要去讨论这个东西，就是，但它也让我，之后在默剧出走的过程当中，就开始去实验很多人跟人之间的关系，然后人跟人的距离，还有，当然默剧出走是一个比较欢乐的场景这样子，对。但我不晓得还有时间可以讲。这是我从二楼，就是水嘛，然后我从二楼的楼梯，然后水一直从楼梯上滑下来。我本来的设定是我要一阶一阶的下去，但是因为水太多了，所以我一下第一阶的时候就整个滑下去的。我记得当年看完，我跑很担心，然后跑去问他说他们受伤，因为我整场表演除了对于那个整个身体的界限的被打破，跟不安全的焦虑啊，有关系。我最焦虑是。我还想说，这个演员这样子，他的身体就这么薄的，就接触那些那个是充满钢钉铁，没有了，觉得那个环境没有他讲的安全，事实上相当不太安全。然后我就一直觉得很担心他会得破伤。我发现我满脑子有各种焦虑感，真的是一个碰触我各种焦虑的 buttons 的那个表演。但很奇怪的就是，就是我不知道这个跟我童年的那个经验有没有关系，但我后来在表演，甚至在生活当中，就是我常讲，我是我痛不我在，就是我觉得好像只有在疼痛的当中，我才可以隐约的瞥见自己的存在，对，所以这也造就了我，就是现在的生活一直都不是在一个安逸的状态之中，然后就是很喜欢自己刻意的去找困难的地方钻，然后，即便表演也是一样这样子。但是他最近也有做一些比较，有去接近很多孩子的表演，像他把他爸爸妈妈的杂货店重现，然后就是做户外的，因为在板桥运动中心嘛，然后魏武迪，都有表演，然后就吸引大批孩子。然后因为我有一个四岁的侄女，然后那时候我就很想要带我侄女去她表演这样。然后前这个礼拜上个周末在故宫，她在故宫又再次挑战故宫的界限。就是当我后来发展出默剧出走这个比较亲子路线的，但她也 OK， 就是她让我生命里面有一个稍微轻盈的东西出现这样子，然后也让我好像当年没有来得及长大的那个小孩子，在透过跟小孩子互动的时候，重新又找回来那个童真的那个感觉。那故宫那个演出是因为它就是要亲民，然后所以呢，你就是不能够做刚才躯壳的那种表演这样子。可是我又不愿意、不甘愿，就在一个这样的地方做一个只是为了娱乐大众的，所以我就尽所能的，在有限的程度之下去挑衅故宫。比如说，我们演的是一群爷爷奶奶，可是我们很多是哈屁，非常多这种。然后老人可能会尿失禁，所以我们有很多那种走到一半就。在故宫的文物前面，然后我们把人群从户外带到馆内，然后就是展间，就是唐朝仕女俑那边，
就是观众就跟着我们，所以大大小小的观众，然后把故宫吵得要死这样子。然后故宫就说从来没有表演活动，因为以前的那个他们这一系列的活动都是比如说在里面演奏南管啊、跳舞啊这样，就从来没有一个这么跟他们不搭嘎的演出在里面进行这样。然后当然也得到了很多投书这样子，对，就是有观众说我们如果不小心把那个仕女俑弄倒了怎么办？那个是国家的文物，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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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样子。对，然后当然有另外一派的人就出来说：“你确定那是我们国家的文物吗？”对对，那这个其实都是在我那个默剧出走的这一条路线上面主轴里面发展的。这个呢是就是中国大陆的那一次2011年的默剧出走，然后我表演的场地都不是在那些观光客会在的地方，因为你知道观光客看到你的表演反应都是一样的，就是手机相机拿出来就啪啪啪啪啪这样子。就我喜欢走到居民生活的街廓，所以哪怕是只有一个居民在那边，我都觉得他是观众，可以表演给他看。这个呢是蒋勋老师说的杭州西湖。我凌晨因为观光客非常多，所以我特别清晨五六点就去那边，然后我真五六点的西湖都是当地人在那边做运动啊，然后练乐器啊。我一开始在这个凉亭里面化妆的时候，那个穿红衣服的大姐就看到我，她就非常就是哇呀，这干嘛的呀、我说我做默剧的，她说啊，好好好，画完妆表演给我看。所以我第一个观众是大姐，然后我就动了一下之后呢，这个大姐突然间就转头就走了。是不满意吗？结果没想到，就几分钟之后，就听到他的声音在另外一条路上喊着：“来呀来呀，快点来看呢！今天这里有台湾来的默剧表演者，如果你们没有看到的话，你们会后悔一辈子。”学生讲这些话的，可是大姐果然有她厉害之处，这些人都是被她找过来的。虽然看起来有点想睡，有点想睡。人多我就稍微嗨一点，然后我就开始尽情的表演，然后演大半生的大姐突然间跑到我面前来说：“等等，台湾来的兄弟，我跟你说，表演的很精彩是没错，但我觉得呢，少了一点音乐的元素，这样吧，你不介意的话，你一边演出，我一边帮你伴奏，怎么样？就你能跟大姐 say no 吗？不行。后来呢，她就真的变成了我的音乐伴奏，然后一边我就跟着她的音乐，然后一边做演出。”演到一半的时候，我当时想说，因为杭州西湖嘛，然后我就突然间闪过那个《白蛇传》的故事，我就想，不然演个《白蛇传》好了。当时我身上穿了一件绿色的夹克，就把它脱下来缠在腰中间，就开始演青蛇，然后脱掉的时候动作大一点，就是白蛇这样子。那法海是不用演就很像了。我演到一半的时候呢，突然间这个大哥脱腮的这个大哥，突然间冷冷的讲了一句话说。哪有这么胖的白蛇啊？就我非常喜欢听到这样的评语，就是有这样的评语出现，就表示我有玩的空间，所以我就开始一只非常肥胖的白蛇的姿态，慢慢的逼近他，然后最后我双手缠住他的上半身 ，sorry， 缠住他上半身，然后呢，把他像捕捉到猎物一样，越勒越紧，越勒越紧，而且还不忘在他耳朵旁边。后来这个大哥就受不了，他终于说：“好好好，我承认你是全世界最美的白蛇。”看了他一眼，松开他。就是你没有踏进这个凉亭之前，你不会想到后面有这些精彩的故事发，这些精彩的事情发生。这是在成都的市场，我非常喜欢去市场，这种传统市场，因为它的颜色非常的鲜艳。气味也非常的浓烈，这样子，最主要是它没有观光客，都是当地居民。这是成都的曹家巷，但现在已经都拆掉了，全部都没了。默剧出走有一个很大的表演的项目，就是模仿，去模仿当地的观众。在模仿的过程当中，我发现，比如说像在中国大陆，他们很重视下盘。
就是他们做很多的动作，比如说蹲厕所啊，然后或者抽烟或什么，都很注重下盘。所以呢，也让我开始可以发展自己的下盘的动作。那像这个是阿嬷她在这洗衣服，这样扭衣服这样转。然后呢，我先在她的斜后方没有让她发现我，就在模仿她的动作这样子。后来她怎么发现？是因为旁边聚集越来越多的观众，然后呢，观众的角度呢刚好包含了她跟我，所以呢，她是一直扭到一半，然后就想说怎么这群观众一直在看她，然后她才。转过头，一个白脸的人在模仿他，然后二话不说就把那个被单就拿了就走了，这样。就这种表演，你不知道什么时候开始，也不知道什么时候结束。除了模仿人之外，模仿动物。这是在苏州，我已经演出，我那时候在大陆做默剧出手，我都早上大概9点10点就化着这个妆出去，然后一直到傍晚才回去那旅馆的。那这个是已经在那个市场。表演3个多钟头，从街头走到街尾，已经很累了。看到这只狗很悠哉悠哉的躺在那边，想说透过模仿它，顺便自己休息一下。可是我模仿它，模仿的太传神了。就是有第三只狗出现的时候，我发现我们两个几乎是同样一个姿态的。这个帮我拍照的是那个青年旅馆。这趟旅行对我来讲，真的就是开放自己的一个训练。我从因为为了省钱，所以我都住青年旅馆。然后住青年旅馆那种最便宜的6人间、4人间，我一开始我都不敢跟人家讲话，就每天都早出晚归，尽量避开人。可是我后来发现，人群是很好用的。为什么呢？就是我在上海。有一天呢，我就化着这个妆，表演结束了，然后回旅馆。旅馆的柜台看到我说：“哎，你在干嘛呢？”我就跟他解释说：“哦，我在做什么什么。”他就说：“我明天可以去看吗？”这样我说：“可以啊。”就隔天早晨呢，我要出去表演的时候呢，他拉了7、8个青年旅馆的人，说要跟着我，然后他们都要看。然后这7、8个人呢，就非常好用。有的人帮我拿背包，有的人帮我拿手，有的人拿他们自己的相机，都非常专业的相机，然后一台专门拍照，还帮我录影，然后有一个人是带路的这样子，就突然之间，对，有一种巨星的感觉，对，然后我遇到那个上海的城管，就有点像公安他们，城管来过来阻挠的时候，还有人出来帮我应对这样子。就那一天之后，我就10岁滋味，发现就孤单当然是有孤单的好处，但是你知道吗？走出孤单，你会发现，可以用的人很多这样子。所以我后来每一次到青年旅馆呢，我就会很刻意的化着那个妆回旅馆里面，然后先引起人家的注意，然后呢，他们就会说也想要看，然后想要帮我拍照，然后我看一下，这相机不错，好。还会挑的，后来的选择越来越多了。可是我发现我自己在那个过程当中，真的也开始慢慢的去信任别人，对，信任别人。我的常常因为我背了一个登山的背包嘛，然后我常常表演的时候，就是背包扔着，然后脚架架着，我就开始表演。那我表演都不会停留在一个地方，我是流动式的，就我在那边演一演，突然间看到那边。人群很有趣，那边的空间很有趣，我就会流动到那边。我的背包全部都放在那边。可是呢，我常常会遇到，就是比如说有人会拿起我的相机连脚架，然后跟我讲说：“先生，你出镜了。”移到我的相机去帮我拍这样子。对，我是一直到那个。我是一直到成都是我的中间的站，中站这样子，然后一直在到成都的时候遇到在青年旅馆遇到一个台湾人，然后他也是看了我的表演，他那天晚上还跟我讲说你很大胆，你的那个东西就放在那边，从来都不怕人家把你拿走吗？我说哎，对，我从来没想过。对，可是就是那一刻你会想说，哎，真的就是好像人也没有我以前这么的恐惧，然后你是可以打开自己的心胸去开始去接触这些人的。然后当我这样想的时候，在我的表演上面就会越来越多元，我可以运用的人，可以接触的人，可以
运用观众或者让他们跟我一起配合做的演出形式就更多。像这个呢，也是在菜市场，我很喜欢突然间走走就搭着一个人的肩，然后被我搭到肩的人呢，回头看到一个画板脸的人，反应都会像他一样。对，然后他被吓到，他成都人，然后他转过头来先吓到之后呢，他用成都话四川话讲了一句什么我听不太懂，但我知道他在骂我这样子。可是呢，遇到这种状况的时候你怎么办？我就说我很喜欢去挑战困难的。如果你就走了的话，你会让他还留在那个不好的情绪里面，所以我要给他也给自己一个机会，就是至少不要两个人都是带着不好的情绪离开。那你就必须要想方法，既然他这么恐惧你，恐惧你是因为他不知道你在干嘛，他不知道你是谁，所以我就先离开他，把距离先拉开，然后我先跟这边的人互动，只要他还留在原地不走的话，我就 表示还有机可乘，就表示他还有一点点的兴趣。所以我一边在这边互动的时候，我的眼睛余光会一直瞄到他，然后呢，就这边玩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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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玩，我会距离越来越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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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慢慢的离他最近的时候，我不会面向他，我会背对着他，然后我会把手伸过去给他，示意他跟我握手。后来呢，他就跟我握了手，然后这个大哥呢，他的脸上的表情就出现了变化。看到，他叫做疑似笑容的东西。好，这个呢，疑似笑容的东西呢，就越来越大，就变成一个很美的笑容。后来他被激起的不只是美丽的笑容，他还被激发出了强烈的表演欲。我有一个动作是在空中拿水杯喝水，然后他也学我，他也从空中拿了一杯，好像表演开关被打开一样。可是他喝下去之后，他就演一个酒鬼，我觉得他演得非常的好，非常的传神。你说这个不是默剧吗？就是默剧，对我来讲。可是呢，他的表演开关开得快也关得快，他演到一半的时候，好像突然间那个理智线被拉了，对他的。快步离开现场，就是这个很有趣。当初默剧出走会想，就是想要离开以前的小剧场的表演圈。你知道小剧场的那种观众，大部分就是在看戏的时候，他们脑海里面就是在分析批评他为什么从这走到那边，是不是有什么寓意，然后这个灯为什么这样打。可是在户外没有，这些观众他们可能一辈子从来都没有进过剧场，看过任何的表演，他给你的所有的反应跟回应都是真真实实真真切切的。他喜欢你就会突然间中断你的演出过来拥抱你。刚开始我遇到这种拥抱的时候，我下意识身体还会抽离，可是后来会变成我主动去拥抱别人。他讨厌你的时候砸一个东西过来，那你要怎么处理？对，除了人之外呢，我很喜欢去玩空间。这是在，差点忘记，有月牙湾那叫什么？兰州在甘肃的，在敦煌的那个有一个沙漠的山叫鸣沙山。然后我在表演的时候呢，有一群那个观光骆驼队经过，然后那个。就是队长呢，对我破口大骂：“我走，你吓死骆驼了！”骆驼根本没反应啊！这个是在云南大理，然后我演给一个老婆婆看，但老婆婆完全没有看的，就从我底下钻过去。这就要 gay 搞，我就想说，想说表演空间不一样，然后你表演状态也要不一样，想要把自己架在一个两个墙的高度上面这样子，结果人家老奶奶是拄着拐杖这样子，就这样子，要不然就是通过的。这个也是在云南大理，然后我当时只是很单纯的想要去试试看
身体在两个房子这么紧缩的空间，还有什么施展的空间？然后我在那边动的时候，突然间有一个小女孩就经过，她先看到我的 camera 在那边，然后这样看之后，跑走，跑走之后呢，没多久呢，拉了另外一个小女孩来，小女孩呢 ，A 跟 B 就站在我的面前，然后 A 小女孩就说。他那个是什么啊？那小女孩说：“他是不是鬼啊？”那小女孩说：“白天怎么会有鬼？”那小女孩说：“他就是白天鬼。”两个人又跑走了。你讲我在那边一动也不动的，在那边好像看两个人在唱双簧讲相声这样子。这两个小女孩走了之后呢，反正最后呢，在我面前呢，他们拉回来一群小孩，就七八个小孩子，大家你一言我一语，就说：“哟，他怎么会在这边啊？什么什么？”然后一个小男孩就说：“我跟你们说，我从去年就看到他在。”小白就开始编转他们的故事这样子。这个是在陕西西安，然后他是一个，他们发掘了唐朝大明宫的遗址，然后一旦发掘之后呢？他们就把上面所有的已经住了几代的居民全部都强迫拆迁，然后我到这个地方的时候，先发现这个就几乎是废墟，然后发现里面还有一些所谓的钉子户住在里面。那我这个也就是表演给一对兄弟看。回来台湾之后呢，我从2012年就一直在每一年都还在持续陆续出走的创作的路线，然后走了非常多的地方。这是大鸟部落，这边讲一下好了。当天呢、啊，在表演的时候啊，我在表演的时候，后面那个被遮住的穿红衣服的那个胖弟弟，他呢，就是我表演什么，比如说默剧有那个，我拿那个就是要种田这样子，然后呢，他就站在我那个锄头下的地方，因为我没有拿锄头，我是隐形的这样子，不要吓到。然后他就站在我那个下厨的地方，然后他跟我讲说，根本什么都没变，完全在破坏你的默剧逻辑。然后呢，我假装呢要从地上拿一颗西瓜出来呢，他就在我两手中间挥说，根本变人了。所以我那场演出被他搞到，我是有点那个火气都上来了。然后我就想说，算了，我要离开他，我就另辟战场到其他地方去表演。他一路跟过来，然后可能他这次跟过来之后呢，他就开始在我面前这样嘶嘶嘶，我不管做什么动作，他就嘶嘶嘶。到后来我就算了，不演了，因为你觉得一直被打扰，然后我就不演。可是我不演了之后呢，我就开始对这个小朋友感觉就觉得很好奇，为什么他会有这些举动？就一聊之后呢，他就跟我说，他为什么？我问他说，你看为什么一直要弄蛇呢？他说，因为响尾蛇是守护我们的。对。然后你没有经过我们同意，就在我们这边乱啃乱伐。所以我要带，就是响尾蛇，我们的守护神来教训你这样子。哦，当下肃然起敬，就是一个小学四年级的小朋友，他对土地的意识已经超远超于我了，就是。我后来在做默剧出走的时候，我就会更小心。就是这个小小的故事，它让我，因为我们现在有非常多的表演团体，然后都会下乡啊，去什么什么，去哪里表演。可是我们常常带着都是想要满足自己的艺术成就或者什么什么什么，然后有点自爽的这种想法。可是我们有没有问过说，到了这些地方去，这些民众他们到底是接受到的是什么？会不会他们接受到的也是某种我们的打扰这样子？对，那这个就让我从一开始的第一年的默剧出走，一个地方可能只停留五六天，到后来我就想把一个地方停留时间拉长到两个月、三个月，到像到今年的我们跟小农合作，就是把工作期拉到8个月，可以跟小农还有这个那个社区的人有更多的时间可以交流。那如果你以一个现实的状况来讲的话，就说，你一个创作要拉这么长的时间，很不符合成本，它的确不符合成本。然后我也没有拿到国立会的补助的，
所以呢，可是对我来讲，这个是比较诚实的一种创作，就是你不可能永远都是要速成，然后尤其你要到这些地方去，你只想要拿他们东西，你不想要留下什么东西，或者不想去跟他们交流，甚至也不是留下什么东西，因为人家不见得要拿你留给他们的东西。我觉得是一种交流。如果你这个都想不到的话，我觉得你做出来的创作是非常虚假的。这些就是在 老人活动中心。下面我坐的是一个阿公，阿公说：“来，你坐下来，毛病就一直要叫我坐在他大腿上。”然后我就一直带着不确定，他说：“毛病坐下来，坐下来。”然后火车一坐下之后，他说：“哦，你是当年。”这是在南投水里那个浊石水溪的分流，然后那边真的就是他们。砂石业者去挖河床，挖的满目疮痍，非常的恐怖。然后在那边演给谁看呢？演给挖土机司机看。后演完，我一边演的时候，我就一直想说，因为他本来挖到一半，他突然间停下来这样子，然后我知道他在看，然后可是有一点担心。后来我演完之后，他就走过来，我以为他要打我还干嘛这样子。他走过来，我就先问他说：“啊，不好意思哦，就刚才如果有打扰的地方。”他说：“哦，你阿里奇在演你哦。”我说：“你就一个小小的表演嘛。”然后他说：“哦，你演的是在反讽我们哦。”然后我就看着他说：“我大哥你很厉害。”可是你知道，这个有一个东西是后来我在跟他，他跟我聊天，他跟我说。你觉得我们在这个烂就是那什么盗采砂石，然后是不合法的什么什么什么？他说：“可是你知道吗？水里的小中小学有一半以上的营养午餐是我们供给的。这表示什么？这表示有一个很恐怖的连结在那里。学校他们某个程度是他们在对在鼓励这件事情。”对，所以当你如果只看到说他在盗采砂石，你在指责这个行为的时候，我觉得他后面有一个更大的共犯结构，是你更要小心，更要去仔细去研究的。对，然后这件事情也让我在就像一样，在各个地方做木剧出走的时候，我表演我都会拉到最后才会做表演，然后那个表演有时候甚至都。不是一个完整的架构，可是至少它是在某个程度，我在这个地方待了三个月，做了一定的田野调查之后，我才敢做一点点的呈现。这个是在彰化溪州，反中科，对，这就是台东，对，这是我们做的，对，干的。这是南铁，接下来这就比较轻松一点。这是我这几年有一些机会可以到其他地方去表演。这是尼泊尔的喜马拉雅山，3800多公尺的一个公益学校。我光从那个车子走到校门口已经喘不过气了。这是在澳门。带着一群工作坊的学生，就是在印尼。这个事情我想要花一点点小小时间讲，就是这个计划其实跟暨南大学合作的，南投的暨南大学，然后他们想要把环境教育跟表演放在一起，然后就我们做了一个在印尼龙目岛的一个这样的创作计划。说是环境教育，其实是一个很大的课题的主题这样子，然后它好像也有某种政治正确性。可是你知道吗？我们在那边实际在做的时候，你发现当地的居民根本对这件事情是完全没有任何概念，他们也完全没有想要改变什么，因为他已经生活在那里，他们就是垃圾就是直接在门口就烧了。所以最后这个演出呢，我觉得啦，就我们后来还是勉强的把它做出来。
但我会觉得这个东西有点，就像我刚才讲的，有点是强行要把自己的意识形态放到这些人的身上，而不是在一个有足我们在那边只待一个月，不是在一个有足够时间的探讨，然后双方的沟通下做出来的东西，这样子。这就是我前一阵子上个月刚从尼泊尔回来，就我又去了第二次。是比较轻松的照片。对，我觉得，我一路这样走过来啊，就是，就像我开头讲的，我真的很庆幸自己对自己还保有一点点的好奇心，所以这个好奇心让我还继续的活下来，然后还继续的想要去看看这个世界长什么样子。人家讲说三十而立，四十而不惑，我觉得我今年四十二岁，我觉得我是从四十岁开始才慢慢的。脚才会有一点点的力量，然后开始站起来，然后开始去看这个世界，然后也开始对这个世界充满更多的好奇。我记得我四十岁的那一年呢，开始去学做手工皂，然后我去上了钢管舞的课，就是你知道吗？我上完第一天钢管舞出来啊，突然间觉得，你看四十岁的身体，用了四十年的身体，竟然那个这叫什么胯下，因为一直夹着那个杆子出来之后，你看到所有的管状物都很想要夹，就是变形。看到这些感觉好想要夹哦，就是突然间这个胯下变得好有生命力，就俨然是一个重新发现的器官这样子。然后哇！他的身体还会有这样新的发现这样子，然后就很好奇，就说：“哎，那还有自己的关于自己的身体还有什么可能性这样子？”对，所以就让我到现在为什么？其实我现在很忙，但忙的事情呢，你说很伟大吗？其实也没有，我觉得都是在试探，都是在试验，都是在出于某种好玩的心态，在过我的生活。好了，我差不多了，就到这边这样子。嗯。会不会有人有问题？什么问题？那我就非常谢谢尚德，就是带给我们这么多，就是勇气跟欢笑，然后精彩的表演，跟我觉得就是还有泪水啊，还有泪水，泪水对，然后。让我们知道，就是伤痛不见得是终点，其实它往往也，然后，但是那个起点就是我们在流过眼泪之后，其实可以借由拥抱自己走向人群跟艺术。然后我觉得更重要对我来说是，我看到尚德就是这么多年，就是其实我们2020年到现在，就是他虽然做的事情是一样，就是默剧，然后他在世界各地街大街小巷。但是它散播出去的就越来越多，然后也许不是在国家戏剧院或公立街小剧场的，但是就是其实之前他你不是跟澳门的剧团，然后演一个什么一个剧作家之死，我记得啊，他自己在剧场的，还有很比较贵的门票的，我还当下有点爆笑，对对对对，就是这样，在剧场他都可能忘掉，然后观众可能忘掉的东西。可是在观众小身上，你不知道其实在什么样的地方，那个有砂对砂石车的司机，他可以突然看到表演，他知道。然后我们也从来不要说在学院里或者是剧场当中去低估任何一个人的智慧，就是觉得说我们在唱高调社会正义，其实在反讽别人，别人都是错的。可是事实上有太多我们看不见的东西，就是其实我们都活在这个机构当中。然后上的一直也让我必须要反省，就是学院是什么，然后跟就是他的反思让我们知道，让我们知道怎么说可以，就是身体艺术可以让我们更前辈。然后快乐跟人群在一起，然后非常谢谢尚德跟主持人。现在的补充，
一个事情好了，就是因为刚才讲的好像我跟我的父母亲一直都有个距离这样。事实上呢，我觉得我们最后有达到某种程度的和解，然后虽然这个和解来的是晚的，但它又为时不晚。怎么说呢？我2011年那个中国大陆默剧出走结束的时候，最后一天我人在澳门，我二姐打电话给我说，然后等你明天要回来了，有件事情我要先让你知道。说什么事？她说妈妈被验出得癌症，大肠癌末期，然后医生说只剩下半年的时间了，然后突然间傻住了，就是这件事意味着你必须要 do something， 就是你不能再像以前跟母亲一直有个距离。然后所以我回台湾的那接下来一年当中，就是对我来讲是一个重新去拾起母子之间的感情的一个机会。我最后我记得2012年9月28号我在 TEDx 台北做了一个演讲，讲完的隔天我去医院看我妈妈，我妈那时候在睡觉，我会发现 我要叫她起来，我连一声妈我都叫不出口，就是我必须要一直在心里面跟自己加油打气说没关系，只是一声妈而已啊，怎么会母子之间的感情就疏远到你竟然连要叫自己一声妈都叫不出口。后来终于就是叫一声妈之后，我妈睁开眼睛看着我，然后我再强迫自己一字一句的把前一天演讲的状况跟她讲，那个几乎是我30几年来第一次跟我的母亲讲我在做什么，你的儿子在做什么。然后我讲完之后，我妈妈看着我，她就突然间有一个笑容。我妈事实上她晚年是有忧郁，重度忧郁症，然后我也很久很久没有看到她笑，所以那个笑容就是久违的笑容。然后我看着她那个笑容，我妈妈就跟我讲说，接着她就跟我讲说很好很好，然后讲完之后她眼睛就闭着，就3天之后她就过世。所以我觉得那是我妈妈给我一个很好的礼物，就是她让我当时正在做默剧出走的第二年有一个很强大的动力，就是说其实人的笑容只是一个嘴角上扬的动作而已。对，然后我自己把这个笑容压抑了30几年，然后那观众呢？对，所以每一次我在观众当中看到可能因为你的一些表演一些动作激起的观众一些笑容，我都会想到我妈妈，然后我都会想说对，那个笑容真的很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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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样子。然后第二个我想讲的是我们在尼泊尔这个地方叫马帕，然后海拔3200。我们有一天呢，就是这一天在那个街上面演默剧，然后演完之后，我们很简单，就只是10分钟的表演而已。结果呢，演完之后的隔天，我一出那个旅馆的房间的时候，就有3个小朋友在我面前。他们在我面前演我们前一天对他们做的事情，所以我觉得在面对小孩子的时候，大人们的一举一动都要非常非常的小心跟谨慎，我们随一个动作一个都有可能会伤害到他们，也有可能会鼓励到他们。对，这是我在看很多学校的老师还有幼稚园老师在教小朋友的时候，我都看得很胆战心惊这样子，就是甚至一个眼神我记得那个广西的小朋友，2012年我第一次到广西的那个爱心家园，他们是瑶族的，然后有1/3的小朋友是就是就孤儿这样，然后1/3是单亲。有一个小朋友叫桂山，我在那边待了10天，然后第10天要走的时候，我是提早走的。那桂山那10天跟我非常的亲密，他就很喜欢我，就一直抓着我这样子。所以我要走的时候，我是一个很讨厌告 say goodbye 的人，因为我很讨厌面对这样的场合的，我没有能力去处理。后来我就跟他们老师说：“我说我等一下要走了，计程车会来，出租车会来载我，不要跟桂山讲这样子。”他说：“好。”
然后我就偷偷的拿着我的行李就往门口走，走到门口的时候，桂山突然间杀出来，然后他就抱着我，他因为他正面抱着我，我有点吓到，然后我看不到他的脸，所以他就抱得很紧很紧很紧，我就很紧张，我就说，我就随口讲了一个话谎话，我就说没有没有，我明天还会回来，我说不要那么夸张，我明天还会回来了这样子，然后他就一直还是不肯放，后来是其他的志工跟我比说他在掉眼泪，我才吓到，然后可是吓到我还是要不知道怎么处理，然后我还是讲了更多的，我说保证你天天回来，我当下只是想让他离开我这样子，后来他终于就走了之后，我就搭上车子走，结果隔一天我回到台湾之后，我就有点过意不去，我打电话回到家园，然后请他们老师帮我接桂山，这样就桂山接起电话来，语气非常的冷淡。然后我回一句讲一句，他就是回不到几个字。后来讲到最后，他有很长的一段沉默。然后我说：“哎、欸，这样。”后来那个老师接起电话，我说：“哎、欸，老怎么回事啊？桂山好冷漠这样子。”他说：“老师跟我讲说，要是你没有听出来，桂山一直在哭嘛。”后来我隔一年。回到那个爱心家园去，我花了一整个月的时间，才慢慢的重新让他再信任我。对，就是你一个举动，一句话，就真的要非常小心，非常小心，非常小心。好了，我不知道为什么讲这个。我真的很认真，他那时候买了很多育儿书。哦，我家里呢，有一柜的育儿书，婴儿食谱、小朋友食谱，然后一堆的这样子，就是，可是这个也是，就我觉得我2013年放了很多的感情，它有点转嫁的性质，就是这些小，因为我自己不会有小孩嘛，所以某个程度他们满足了我想要当妈妈或者当爸爸的那一种期待，所以一开始我会投射非常多的感情，可是2013年、2014年我就觉得不对，你必须。再怎么样都不是人家的爸爸或妈妈，所以我就现在退到现在，我跟他们的状况是我每一年都还是会到家园去，然后桂山当时是国小四年级，他现在是高一，然后桂山他非常喜欢会画画，他现在念的是柳州的工艺美术学院这样子，然后他画画画得非常的好，对，就是。你看得到你自己播下的这个种子，就是有的时候你是播了一个种子，可是有的时候你播了种子之后，如果你还有能力的话，你还是要去浇水去灌溉它，就是对，尤其对于这些孤儿来讲，你不太可能就来这么一次，然后因为他们见识到太多的离别了，每一次的暑假寒假有这么多大学生志工义工来这边做那叫义教、支教，然后一个月之后就走了，然后小朋友每一次都在重新面临 hi and goodbye 的这种循环，其实对他们来讲是很残忍的。那我自己很怕人家这样对我，所以我也不敢这样子对待这些小朋友。好，好的。如果你们有问题要问的话，你可以在就是哦，对，可以订阅他的脸书，你就直接找姚上的，因为我基本上是全部人我都加，因为觉得没有什么不好公开的东西，你可以然后你可以问我问题，如果你们愿意，好，谢谢大家。